晚间好，欢迎回到鬼影档案馆，我是馆长，戴上你的耳机，准备迎接梦魇吧。那年的跨年夜，我几乎是被凯文硬拉到他的派对上的。他租了一间带露台的老房子，说这里是整座城市最适合看烟火的地方。我本来打算独自在家喝点酒看电视，没想到凯文的连环轰炸让我没了拒绝的理由。走进老房子时，我的第一印象是这地方真冷。房子的墙壁仿佛多年未修，墙皮斑驳，空气中漂浮着一股潮湿的霉味。我开玩笑说，你这地方比鬼屋还像鬼屋。凯文哈哈大笑，兄弟，等倒数时你站在露台看烟火，就会明白为什么我选这里了。房间里摆满了酒精和零食，来的人不少，大家兴奋地聊着天。我强打精神融入其中，假装自己对这派对感兴趣，直到我注意到角落里站着一个奇怪的女孩。她的穿着与众不同，一条雪白的长裙，一双旧的貂皮的黑鞋，头发有些散乱，脸色苍白。她没有和任何人交谈，也没有看手机，只是站在窗边，双手垂在身侧，一动不动地看着窗外。那是谁？我低声问身边的凯文。凯文皱了皱眉，环顾了一圈，谁？我没邀请穿白裙子的女生啊。就在窗边，我用下巴示意。等我再看过去时，那女孩竟不见了。我皱起眉，感觉后背有些发凉。但凯文拍拍我的肩膀，别疑神疑鬼的，来，喝一杯，放松点。我点点头，甩掉心里的违和感，接过啤酒和他碰杯。随着时间接近午夜，派对的气氛越来越热烈，所有人都凑到露台，准备迎接新年的烟火。凯文一手举着香槟，一手挥舞着手机大喊，倒数开始了。人群跟着他高呼10、9、8。这时我突然注意到，在露台的另一边，那个白裙女孩又出现了。她站在人群外的阴影中，低着头，双手依旧垂着，仿佛一尊雕像。3、2、1，新年快乐！人群爆发出欢呼声，烟火在夜空中绽放，五颜六色的光影照亮了整片天际。可就在这一片喧嚣中，露台上的灯光猛然熄灭，整个世界瞬间陷入黑暗。人们的叫声戛然而止，只有远处烟火的声音还在回响。我下意识地掏出手机，打开手电筒，光束划过黑暗，我看见女孩近在咫尺。她苍白的脸几乎贴在我的鼻尖，眼神空洞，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丝诡异的笑容。你的时间到了，她低声说，声音仿佛从地底传来。我吓得跌坐在地，四肢冰冷，连尖叫都忘了。其他人纷纷拿出手机照明，露台上的灯忽然又亮了起来，但女孩却不见了。你怎么了？凯文扶起我，脸上满是担忧。我张了张嘴，却不知道该怎么解释。我环顾四周，所有人都在谈笑，好像刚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只有我一个人，心跳快的就像要从胸膛里跳出来。我告诉凯文我要回家了。他追着我问发生了什么，但我没有回答，只是一个劲地往门外跑。我知道那女孩不对劲，我不想再待在这鬼地方。当我跑到楼梯间时，脚步却停住了，因为在楼梯的尽头，那女孩正站在那里。她背对着我，头微微歪向一边，似乎在听什么声音。我的呼吸停滞了，脑中只有一个念头，不能过去，不能让她发现我。我转身想往回走，但楼梯间的灯忽然闪了一下，随后熄灭。再亮起时，女孩已经站在我面前，与我只有不到半步的距离。跑不掉的，她伸出手，冰冷的指尖轻轻碰到我的额头。眼前一片漆黑，耳边响起钟声，一声接一声，仿佛在倒数着我的生命。醒来时，我已经在医院里。凯文坐在床边，满脸疲惫地看着我。你到底怎么了？他问我。昨晚你从楼梯滚下来，我们发现你时，
你浑身冰凉，像死了一样。我没有回答，只是茫然地看着天花板，脑海中回放着那女孩最后的话：你的时间到了。我知道这并不是结束，因为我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几天后，我的身体开始出现异常，我变得越来越虚弱，皮肤苍白的像纸，手指甲甚至开始发黑。我去了无数的医院，但没人能查出原因。他们只说我的生命迹象正在快速衰退。凯文后来告诉我，那栋房子有个传说，几年前的跨年夜，有个女孩因错过倒数时间，绝望地从露台跳了下去。据说她的灵魂无法接受自己的时间结束了，便徘徊在午夜钟声中，寻找替代她的人。这并不是迷信，因为我现在每天午夜都能听到那钟声，即使我关着窗，戴着耳塞，那钟声还是会钻进我的耳朵，回响在脑海里。而那女孩的声音也开始越来越清晰：你的时间借给我吧。我不知道还能撑多久，但我知道当下一次钟声响起时，它会再次出现，而这一次我可能无法再醒过来了。跨年夜那天，我决定按照家族的传统迎接新年。父母从小就告诉我，在倒数结束后打开门，迎接新年的第一道风，象征好运和祝福会进入家门。我并不特别迷信，但这个习惯陪伴了我20多年，成了每年跨年夜的固定仪式。那年，我一个人住在城市边缘的旧公寓里，房子不大，只有一室一厅，但对我这种独居的上班族来说已经足够。公寓虽然陈旧，但安静，除了偶尔楼上孩子跑动的声音，几乎听不到其他噪音。当天晚上，我准备了一瓶红酒和一些零食，打算看着跨年节目迎接新年。电视里主持人正煽动着观众的情绪，大喊着倒数即将开始。我看了看时间，11点59分。我站起身，走到门口，准备在倒数结束时开门。10、9、8，主持人的声音和观众的欢呼透过电视屏幕传来。我手握着门把，心里默念着，希望来年一切顺利。3、2、1，新年的钟声响起，我一把打开了门。冷风瞬间涌进房间，让我打了个冷颤。但奇怪的是，门外的走廊空无一人，只有昏黄的灯光闪烁着。我低头看了看地板，总觉得有些不对劲。门口的地毯上多了一些湿漉漉的脚印，看起来像是刚从外面走进来的人留下的。我皱了皱眉，但没有太在意，认为可能是谁刚好经过，踩了血带进了楼道。我正准备关门，却听到一个低沉的声音从门外响起：新年快乐，我可以进来吗？我的心猛地一跳，抬起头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。一个男人站在我的门口，他的身形瘦削，穿着一件长长的旧大衣，脸色苍白的异常。他的嘴角挂着一丝诡异的笑容，眼睛微微眯着，但奇怪的是，他的双眼中似乎没有眼白，只是一片阴暗。你是谁？我下意识地问。男人没有回答，只是站在那里，依然微笑着。这种诡异的沉默让我感到毛骨悚然。我想关上门，但门像是被什么东西卡住了一样，我用尽全力也推不动。我只是路过，想进来避避风。他缓缓开口，声音沙哑的像划过粗糙的木板。不，我不认识你，请你离开。我提高声音，想让自己显得更有底气。然而，男人没有任何动作，还是站在那里，嘴角的笑容越来越大。他低声说了一句让我脊背发凉的话：谁给我开门，谁就得赔我。话音刚落，门突然自己打开了一半，仿佛有一股无形的力量推动着它。我往后退了2步，心跳的几乎要从胸口跳出来。男人一步步走进我的客厅，他的脚步声很轻，却让整个房间充满了压迫感。我看着他那双湿漉漉的鞋子踩在我的地板上，留下了一串暗色的脚印。他走到沙发边坐了下来，
悠闲地翘起了二郎腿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声音颤抖地问，手已经摸向了手机，准备随时报警。男人抬起头，露出一个更加诡异的笑容。我是时间的终结。他的话让我愣住了，脑中一片空白。他接着说，每到跨年夜，总有人开门迎接新年，但他们从未想过，迎来的可能不是祝福，而是我。我的脑袋嗡的一声，完全不明白这到底是什么意思。我转身想跑到门口把门关上，但脚下一滑，差点摔倒。低头一看，地板上不知什么时候已经满是水渍，冰冷刺骨。当我再回头时，男人已经站在我面前，他的脸距离我不到半尺，眼神直勾勾地盯着我。你开了门，就要负责，他低声说，伸出那双苍白瘦削的手。我尖叫着挣扎，甩开他的手，疯狂地往厨房跑。厨房里有一把菜刀，我抓起它，举着刀对着他大喊，别过来。但他完全不受威胁，依然慢慢向我逼近。他的脚步声沉重又缓慢，每一步都像是在拉近死神的距离。逃不掉的，他的声音低沉而冰冷，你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就在这时，房间里的灯光忽然闪烁起来，伴随着一阵刺耳的电流声。当灯光稳定下来时，男人消失了，房间里又恢复了平静。我瘫坐在地上，浑身湿透，手里的菜刀滑落在地。我无法解释刚才的一切，但地板上的水渍和门口的湿脚印证明这不是幻觉。我颤抖着站起来，疯狂地把门锁好，确认窗户也都关紧，才蜷缩在沙发上等待天亮。那天之后，我开始调查那晚发生的事情。邻居告诉我，这栋公寓有个古老的传说，每年跨年夜会有一个神秘的访客出现在开住的门前。他会提出进入的请求，若有人让他进来，那人就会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逐渐消失。我不相信这种鬼故事，但自那之后，我的生活却逐渐崩溃。我的皮肤开始发浅、脱皮，身体越来越虚弱，像是生命力被什么东西抽走了一样。而每到午夜，我的门口就会响起轻轻的敲门声。现在，跨年又要到了。我坐在沙发上，手里握着菜刀，盯着那扇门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这次他一定还会来。那是个冰冷的跨年夜，我和几个朋友一起凑钱买了烟火秀的 VIP 票，决定去市中心参加一场盛大的跨年狂欢。这座城市的跨年烟火以壮观著称，连续几年都吸引了成千上万的游客。我们站在指定的区域，围着供暖气边喝热咖啡边等待午夜的到来。当时我以为这只是一场普通的跨年派对，像往常一样，大家一起倒数、喝酒、拍照，然后再各自回家迎接新的一年。但直到那天结束后，我才明白，有些事情永远不能用普通来形容。夜晚的空气冷得刺骨，街上到处是熙熙攘攘的人群，大家都兴奋地期待着倒数的到来。我们几个朋友轮流自拍，谈笑着讨论新年的计划。然而，就在烟火开始前的几分钟，我注意到一件奇怪的事情。在我们区域的边缘，有几个人站得异常僵硬。他们不像其他人那样欢呼或寒暄，而是笔直地站在那里，一动不动。即使周围的笑声和声音再大，他们也毫无反应。远远看去，他们的脸笼罩在阴影中，看不清楚样貌。你们看，那几个人有点奇怪，对吧？我碰了碰站在旁边的朋友凯文，他皱了皱眉，顺着我的视线看过去，然后笑了笑。别瞎想了，人多热闹，有些人不爱参与是正常的。我不甘心地多看了几眼，那几个人依然保持着同样的姿势，仿佛定格在某个画面里。他们的衣着也很不寻常，像是来自几十年前的旧式款式，颜色暗淡，像经历了漫长的风霜。烟火开始时，整片天际瞬间被五彩斑斓的火光照亮，人群爆发出欢呼声。光影扫过四周时，
我再次注意到那些站着不动的人，他们的身影被烟火的光芒照得更为清晰，但当我仔细去看他们的脸时，却发现那些脸根本没有五官，只有一片模糊的灰色。我一瞬间感到头皮发麻，想要提醒朋友们，但烟火的声音太大，所有人都沉浸在狂欢中，根本没有人注意到我的不安。我的心跳得很快，脚步也忍不住往后退了几步。就在这时，其中一个人影缓缓地抬起了头，像是感觉到我的目光，他直直地看向我。那是一种诡异的注视，仿佛跨越了光影的距离，直接刺入我的脑海。我甚至能感觉到胸口一阵窒息，呼吸变得困难。我低下头，假装什么都没看到，用力握住拳头让自己冷静，心里却想着这一切是怎么回事？那到底是人还是什么其他的东西？烟火持续了整整10分钟。当最后的烟火在空中炸开时，人群的欢呼声达到最高点，但我的注意力已完全无法集中在烟火上。我抬起头，发现那些人已经不见了。我们去那边买点东西喝吧。凯文拍了拍我的肩膀，似乎完全没察觉到我的异样。我勉强点点头，跟着大家一起往广场的另一边走去。然而，当我们走过那片曾经站着那些人影的区域时，我突然觉得脚下踩到了什么东西。低头一看，那是一个破旧的手套，湿漉漉地躺在地上。它看起来和那些人影的装扮一样古旧，属于另一个时代。走吧，别发愣了，凯文叫了我一声。我赶紧加快脚步，把那不祥的手套甩在脑后。回到家后，我把这件事告诉了我的室友。他是个对灵异故事特别感兴趣的人，听完后竟露出了兴奋的表情。你知道吗？这个城市每年跨年夜都会有人在烟火秀后失踪。什么？我愣住了。是真的，有新闻报道过。那些失踪者有个共同点，就是最后一次被人看到时都站在烟火秀的人群里。我的胃开始翻腾，脑海中回想起那些模糊的身影和无五官的脸。我越想越不对劲，决定去查一查相关的资料。搜索引擎上果然有几条旧闻，内容几乎一致。跨年夜参加烟火秀的几个人无缘无故消失，警方调查后一无所获。有目击者声称，最后一次看到他们时，他们像是在和什么人说话，但说话的对象并不存在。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一位失踪者的家属在事后收到了一个快递，里面是一双破旧的鞋子，上面还残留着泥土。这些信息让我彻底无法入睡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我开始变得疑神疑鬼，总觉得有人在暗中盯着我。午夜时分，当城市的灯光逐渐熄灭，我甚至能听到耳边传来低沉的嗡嗡声，像是在倒数，又像是在召唤。某天夜里，我终于忍不住打开了窗户，想看看楼下的街道是否真的有什么异样。然而，就在我拉开窗帘的瞬间，我看见一个人影站在街灯下。那是个熟悉的身影，穿着旧式的衣服，头微微歪着，似乎在看着我。他的脸依然模糊不清，但那种被注视的感觉让我的心脏几乎停跳。我猛地关上窗户，退回到床上，颤抖得无法控制。那一夜，我紧握着手机，却始终无法按下求救的按键。几天后，我的朋友凯文失踪了。他最后一次被看到时，正是那天跨年夜，他站在我的旁边，对着烟火欢呼。警方来调查时，我什么都说不出来，只能呆呆地坐在客厅里，耳边仿佛还能听到那诡异的嗡嗡声。这一切到底是什么原因？我至今都无法解释。而我唯一确信的是，那跨年烟火下的鬼影还在寻找下一个目标，而我或许也是他们的目标之一。喜欢这类型的故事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鬼影档案馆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恐怖小故事哦。你们有类似的或者其他的灵异经验吗？
欢迎留言分享。鬼影档案馆，我们下次见。